好的，今天天气非常好，大家知道呢，我爱车跟爱小孩一样，当然老婆也是啊。这个我今天呢准备了很多的给息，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我发现一种最轻松的打蜡方式。道具都准备好了，你看哦，有各种的这个清洁剂，有铝圈的，有车身的，还有今天的重点就是这一台雪豹打蜡机。我告诉你，之前哦，我在大卖场自己买了一台打蜡机，转速非常高，大概两三千转以上，因为我本身没有那么专业，所以呢被我打得乱七八糟。现在我找到这一台，除了重量轻之外，它非常好用，等一下我就示范给大家看。好的，打蜡前呢一定要把爱车先洗干净。那洗车呢，洗是小小分享一下，好，你洗车还是有些步骤。第一个呢，你不要在重踩刹车之后马上来洗车，因为碟盘会太热，马上遇到水的情况下呢有可能会变形。第二个呢，先用低压，不要用高压哦，先用低压从上到侧边再到下把沙子带走，因为呢你在打蜡的时候或洗车的时候造成所谓的这个漆面的刮伤，所以你一定要先用低压啊。那当然也有人用泡泡，把泡泡撒的整车，再用低压把这个泡泡冲走，这也是一种方式，就看每个人的习惯。好，现在泡泡冲完了，我们再用低压，这时候还没用海绵哦，我们用低压哈，把这个泡泡给冲走。那泡泡呢的摩擦力会顺便一起把这个砂石给带走啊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这个是超高浓度的中性洗车精，用两个瓶盖就好了。你看，两个瓶盖倒进去，然后呢，我们再用那个低压的水。啊，把它弄差不多有半桶的水这么多，接下来就可以洗车啦。洗车前呢，我发现我的车头有鸟粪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用这个鸟粪专用，还有虫的尸体专用的清洁剂喷在上面。但是你不能让它撑太久，因为现在大太阳，所以呢，大概我们抓个20到30秒。好，那为什么要用这个鸟粪虫尸的专用清洁剂？是因为硬泡的话会伤漆。像我们找的就是这个奥利玛啊，那他们呢，它是不会咬塑胶件的哈，所以这个要请各位注意一下。时间到了，我们稍微用海绵，你看，你看，鸟屎就不见了。好，所以这个部分呢，是每个爱车人一定会遇到的。好，稍微先泡一下这个中性的洗车液，然后记得你在拿海绵哈，在刷车身的时候哈，不要太用力。以前习惯都会这样子，有没有？手会用力往下压，然后用这个绕圈圈的方式啊，这样其实不太对，有可能会造成太阳纹。所以建议呢是从上往下，由上往下把砂石带走。好的，到底怎么样可以达到我刚前面跟各位讲，就是呢最省力的打蜡术，就是雪豹多功能清洁打蜡机。这个呢，我告诉你，只有380克，跟我之前在大卖场买的那个专业打蜡机，大概重量只有它的一半左右。然后重点是它拿起来非常轻巧，而且它针对握的姿势有做一个设计，刚好符合你的右手，会让你省力非常多。不要说只有我讲，我请我的同事，他要跟我一起来帮我的爱车打蜡，最后分享一下。到底打完整部车之后觉得轻不轻松？另外一个重点，我左手拿的这个棕榈蜡，我告诉你，它是最顶级的，它有48%的成分是用巴西 T1 的黄棕榈，它有极佳的透明度，还有超强的泼水，而且它的持久性听说也非常不错。我们现在就来试看看，先在这个棕榈蜡上面呢转个两圈就好，其实不用太多。我告诉你，这个打蜡机呢，它的转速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高。为什么？因为呢，那个是专业的打蜡师傅在打的。但是呢，我告诉你，有这一台就好用了，因为它只有50转、100转、150转。我现在先用150转打的时候，因为它每一秒啊，大概会有3圈，所以呢，其实你不用太用。你看我的这个海绵啊，没有太往下，有没有？轻轻的，就很像在抚摸你小孩的皮肤一样。这个蜡哦，等级非常好。所以呢，它也不怕碰到这个所谓的塑胶件，橡胶件也不怕。好，你如果觉得转速太高，你还可以变慢，这边有个开关可以调整。那当你觉得这个蜡呢，好像不太够的时候，我们再稍微抹一点就好。
跟你讲，这一台打起来真的很轻松。我买的那个专业打蜡机比较重，特别是你在拿立面的时候，你除了要往下压，你还要撑它的一个重量。它这个380克，你看超轻的啊，就很像拿一个小玩具。你看，像我现在打蜡也非常轻松，差不多预估打完全车，你如果这样子每个角落哈，包含这个眉眉嘎嘎都要打到的话，我们预估大概差不多20几分钟左右。而且这个蜡真的蛮棒的，还有一个香香的味道。那这个蜡呢，因为它的透光度、泼水性啊，还有一个持久性，我刚刚有讲，其实持久性都不错，预估撑一个月应该没有问题，但要看你的天气、气候状况。还有你这个车辆停的时候的摆放位置，如果是你的停车位是长期在晒太阳的，那它的持久性可能就会稍微差一点点。那我跟你说哦，因为我刚刚啊，为了要示范，所以我们这个蜡，我蜡稍微涂的厚一点，但其实我们就是为了要画面效果，让观众看起来说哦，这个蜡是附着在上面的，但是真正在打的时候，其实只要薄薄的，薄薄一层。然后呢，你看我真的没有很用力耶，你很用力的压可以这样子，它还会加速，因为它要维持原本的转速，但是真的不用这么大力，真的是非常轻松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的，我们刚刚呢已经等到大概10到15分钟了哈，因为今天天气算是蛮好的，不用等太久。然后你看这个蜡啊，表面会有一些反白的，哈，反白的这个样子出现的时候，这时候就可以哈，我们抓着这个，我们就可以下蜡，开始下蜡。然后把这个布呢边边角角抓着，那建议是这样擦完一块，比如说我现在前叶子板擦完之后呢，就不要把这一块的蜡再带到别块去，我们反面换个区块，然后呢再来做下蜡的动作。我告诉你哦，你看现在很多车都有什么防刮材质，你看我这个 Previa 也有，然后你看呢我的板件打完蜡之后金下下，对不对？我刚刚讲我这个蜡呢是可以打这个所谓的塑胶件，像这种防刮材质也可以。所以你看啊，我这样打，当然它不能修复啦，但是呢，你看，当你打完之后，它这个塑胶件哈，光泽跟那个整个亮度也会变得比较好。然后我再用这个下蜡布，有没有做一个擦拭的动作？你有没有觉得整个防刮材质变得更新了？然后它的光泽跟亮度都比较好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我们那个雪豹打蜡机还可以帮这个车内的皮革做保养，但是保养前呢，一定要先做一个什么动作，就是清洁。所以我用了这个清洁剂，也是奥利玛的哈。它这个清洁剂呢，你不要全部喷完再擦，好，因为它会渗透到皮革里面，这样不好。你要擦哪里喷哪里，像我现在这样，是吧？好，我现在先清洁上半部。有没有肩膀的位置，然后呢身体跟椅面接触的面积通常也会是最脏的，屁股一定是最脏的啦，先把你的臀部会碰到的都要擦一擦。我这两张椅子呢90%的时间都是我的儿子或女儿坐的，裤子本来就是稍微比较脏啦，因为在学校都会玩嘛，在操场啊跑跑跳跳的。好，我们看到，哎呦，这么多细菌，不是说怕我车弄脏哦，现在是说做这个呢动作，就是也要让小朋友在车上呢可以保有一个干净，而且是没尽量少病毒的一个状态下哈。当然我觉得对他们的健康是会有帮助的，同时也可以保养我的爱车，是不是一举两得？好，接下来我要出动我的雪豹打蜡机，它除了可以涂油膜，可以打蜡，还可以帮这个皮革来做保养。这个是呢皮革保养哈，不要多，真的不要多，滴两滴就好，太多呢就真的太多，太少就真的太少。你是在攻三小朋友。好了，我们看到这个呢，我就转速不要太高，我用50转好了哈。哎呦，滴到皮革了，50转用太慢哈，100转好了。好，把这个皮革保养剂呢均匀的涂在你的皮椅上，让你的皮革呢可以做一个保养的动作，对吧？这个大皱纹还是有啦，因为我就说这个车子已经9年了，但是呢你看你这样很轻松的把你的皮革做保养之后，好，最后一个步骤，你看我车子都打完了，亮晶晶的，有没有？现在呢就是要清洁铝圈，因为铝圈上面呢很多铁粉，也有一些薄油的残胶。我这个圈因为是原厂圈，所以无所谓，但是以前我的做法就是呢，我会用铝圈清洁剂，然后就用刷子去刷，但是我也曾经遇过就是把那个漆面咬掉，所以我现在呢找到了一个叫中性铁粉去除剂，它只要喷哦，它不需要刷。你看哦，等一下整个铝圈就会变紫色的，差不多等个1-2分钟，它就会呢把这个铁粉给带出来。好，那这一瓶呢，因为它的配方有特别调过，所以有防呆哦，所以它可以让你一次喷完4个轮子啊，再一次做冲洗的动作。那有一些不行，有些可以，像这瓶就可以哈。所以这个是他们特别调的配方，全部都变紫色的。我们看到，那你4个轮子哦，都去这样喷。接下来呢，你就用
高压水枪来，以四个轮子一次做冲洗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打完了，我想问一下我的同事，你的右手会抖吗？不会，也不会，很轻松，很轻松，对，对，超轻松。真的，我觉得这个雪豹打垃圾真的蛮好用。你看，刚我们那个女同事都跳下去，哦，你这边，哦哦，上下上下，哎，上下，对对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来测试一下这个棕榈蜡打完之后它的泼水效果。好的，老爹好康抱抱又来了。今天我又准备了两组非常好的礼物，就是雪豹打蜡机，还有这个棕榈蜡。抽奖前，请大家好帮我们的频道按赞、订阅，记得打开小铃铛啊。好，我们准备了两组，整组哦，含配件，还有再加上这个棕榈蜡，脸书一组 ，YT 一组。所以呢，你看到这支影片，在脸书下面留言也可以，我们的官方频道 SA 卡下面留言也可以，你只要写说我想要雪豹打蜡机，这样就好了，我们就会抽出两位幸运得主，两面各一组。好，今天老爹捡到箱，开箱成功，下期见，拜拜。